大家好，朋友们提了很多很多的问题，都和饮食有关系。很多朋友还是特别关心说真正的垃圾食品到底是什么。其实告诉大家，如果是食品，一定没有垃圾食品。我们所说的一些垃圾食品呢，只是讲的我们有一些比如说烹饪的方法，或者是我们在买选购的过程当中，或者是我们追溯到粮食的源头，比如说这个我们所说的药食同源的草本植物，是不是有蔬菜呀？他们在整个种植的过程当中，我们还有一些不良的商家干什么？农药超标。那么还有一些呢，就是我们可能是在烹饪呐，或者是我们在选购制作过程当中添加了一些不该添加的东西，出现了营养，也就是部分营养或者全部营养丢失了。那么这个东西呢，对我们人体可能就起不到什么作用，反而会有副作用，这些叫垃圾食品。也有一些呢是针对一些比如说慢病患者，有一些很多东西他不能吃，就叫做垃圾食品。比如说举几个简单的例子，第一个我们就说了苯丙芘超标的油炸食品、烧烤食品都说是垃圾食品，但是我要把这些食品去拿到原非的给那些贫困的人员吃，这不是垃圾食品，对吧？我们是垃圾食品是相对而言是我们整个一个烹饪的手法，或者我们人为的改变了它的食物的性质，或者让蛋白质变性了，而且呢变性之后它也没有损害人体，它不叫垃圾食品。一旦损害人体一定是垃圾食品。比如说我们说的地沟油，很多人把那个酒店里的油，然后呢偷偷的从那个垃圾桶里头上面抽出来之后，然后去卖，这种地沟油里面有很多的细菌，所以呢对人体健康是没有好处的。我们前提条件是要搞清楚。第二个呢就是腌制类食品。腌制类食品呢，像过去吧，是因为解放初期的时候咱们国人呢很多人家没有冰箱，而且保鲜乏术，我们是不是经常把一些蔬菜腌制起来，到了冬天我们可以作为一种美味，用它来作为蔬菜拌饭来吃。但是现在我们不一样了，我们有冰箱有冰柜，我们保鲜不乏术了。但是这种情况下也有很多人呢喜欢吃那一口腌制的这个菜，如果吃的太咸了，或者腌制的菜太咸了，吃的这个多了之后呢也破坏了维生素，同时呢还导致血压增高。因为盐呢你吃完以后就容易多喝水，一喝水的因为血容量一增加也加重了我们肾脏的负担，因为它对于一些肾脏有损伤的人，它也不可能一下子代谢掉这么多液体，所以这个可能对于一部分人来说算是垃圾食品。就是第三个就是方便类食品。那么方便类食品我们有很多了，比如说方便面呀，我们有一些肉松啊，还有一些我们所吃的午餐肉啦，还有什么肠啦，对吧，这些肉肠，这些东西里面都有一些添加剂、防腐剂、色素，这些都要通过肝脏代谢，而且加重肝脏的负担，我们说它可能就不是我们所说的营养食品，我们就把它归类垃圾食品。第四个方面呢就是一些饼干类，我们所说的超市里面卖的这些饼干类，有的是饼干类说是上面有盐口味的，有糖口味的，不管是盐还是糖，肯定吃的多了对人体健康是没有好处的。我们吃饼干或者是我们买到的这种即食食品，我们不是天天就靠这个吃，我们在这里讲的是如果过量食用肯定对健康没有好处，如果是偶尔吃一次或者是一天也没有吃到一口食品，拿来一包饼干吃了半包，这不叫垃圾食品。所以我们是相对而言的，希望大家呢也不要走到一个误区。但是总是有一些人断章取义，所以我们看东西的时候要看全，这样子呢才能够让我们及时的把这种知识全面的接受在我们的心里。好，谢谢大家。